喵喵的监护权属于我的啊，那我只好把它给带走了。杨文川，你敢！没事没事，大家失眠了。你敢把我女儿带走？你给我试试看。好好好，啊，放下放下放下，好，好了，没事没事，放下放下。我就只是想多跟喵喵相处嘛，而且顺便可以学一个谋生技能啊。你也知道我刚出来没多久，工作很难找哎，我总是要想办法养活自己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答应你，但你不能把我女儿带走。啊，好好，没问题，绝对没问题，没问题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好不好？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啊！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好啦。三表哥，看你这么满意的表情，真的很爱咖啡吼。是啊，跟人相比，咖啡的世界单纯多了。对，咖啡的世界不复杂，复杂的是人。我打过工的咖啡厅也有十几间，从来都没有看过像 W 的咖啡厅这么复杂的人际关系。你别担心。之后又变单纯了。威斯汀，我跟你说，只见雨柔还有维托他们三个人的故事呢，我可是从头看到尾，完完全全可以写一本曲折离奇的恋爱小说。要你多嘴了。看分析报告，我去洗杯子，我去刷马桶。我来跟你讲件事，委托 WL 咖啡这个孤独的位置就交给你了，拜拜。把手边的工作先放一下，过来坐吧，我有事要跟大家说。好，那边喝边聊正事吧。Wednesday， 是李小姐来了。你跟你的欧巴表哥说。我不喝那个人的手冲咖啡。好，三表哥，雨柔姐今天不喝咖啡。哎，你少说了那个人。三表哥。雨柔姐不喝你冲的咖啡，你跟她说不喝算了，以后我泡的咖啡都没她的份。哦，听到了，跟那个人说，以后我进来这里，请他消失在我的视线范围。
大表哥，我也听到了，我没聋。你告诉他，这里是我的工作范围，该消失的是他吧。不要帮你们两个传话，你们两个自己讲啊。这段期间因为各种因素，公司里的氛围有点散漫，我希望大家不要被这种气氛影响到工作。这样吧，今天是我生日，晚上大家一起去夜店嗨一下，转换心情怎么样？好哎，我好期待哦。那我可以约朱比吗？当然。丽涛，不好意思，我忘记是你生日了，都没有准备礼物哎。没事，晚上大家一起同乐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好的生日礼物。但我还是觉得很抱歉，都是那个人害的。啊，对啊对啊，都是我害的啦。来倒咖啡。来，干杯！祝维托生日快乐！干杯！耶耶！哎，没有咖啡好吗？你可以懂。寿星，许愿吧。我的愿望很简单，希望大家可以忘掉之前的不愉快，之后开开心心合作上班。好，生日快乐！切蛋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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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蛋糕。有，我们一起切蛋糕吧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生日快乐！